歌手萧秉治准备12月即将登上小巨蛋开唱。周六下午，他现身在信义区的街头，也举办了签唱会，现场挤满粉丝。他也一口气带来多首经典歌曲，还预告11月他会推出第三张专辑。爱是痛苦的总和，痛苦喜爱的过程。有天我的心碎，将一寸一寸。一开口都是金曲，熟悉的旋律，歌手萧秉治唱好唱满，暌违10年准备重回小巨蛋舞台。这一回他还是以个人的身份开唱，唱片公司也特别准备了一颗金蛋让他现场打破。至于交往多年的女朋友也暖心支持，虽然人没有到场，但也送上咖啡，现场吸引满满的歌迷到场支持。